而现在也有调查发现，说原本总部设在加州的企业，正以前所未有的速度大量迁徙，像是今年上半年就达到过去三年平均量的两倍。因为就经济自由度还有投资环境来说，目前德州是排名第一。胡佛研究所的两位资深研究员在本周公布的研究报告中发现，2021年上半年，加州有74家知名企业把总部迁到别州，超过以往双倍的速度出走。从2018年起，已有265家企业总部离开加州，德州是迁入首选。2018年起，从加州搬到德州的企业总共有114家，田纳西州和亚利桑那州紧追在德州之后，德州将成为新加州，加州将成为新的铁锈带，是报告提出的警讯。铁锈地带原指美国东北州到中西部，曾以钢铁和制造业为主体的经济，现在已成衰退的象征。出走加州的企业类别包括制造业、航太、金融、地产、化学和医疗健保。让硅谷人最不安的是高科技产业的离开，包括大型科技公司惠普、甲骨文、小型且快速成长的企业如 Davis 都在迁出名单。失去小型且快速成长的企业是经济丧钟。两位学者表示，长期的经济成长需要新颖革命性的点子来取代旧想法，而今日的小公司有可能就成为明日之星。企业总部迁出加州的主要原因是经济。对于企业与员工来说，加州太昂贵，法规太多，税收太重。企业搬到成本较低、法规较少、税收较低的州，能让员工有更高品质的生活，用较少的资金买到房子。论经济自由度，美国立法交流委员会调查德州排名第一，加州倒数第二。让小企业开业和经营的容易度，加州排名第49，远远落后于德州、内华达州和印第安纳州。另外，执行长们对企业环境的评价在年度调查中显示，加州最末，德州第一。世界从未如此竞争，任何经济体都不可能仰赖过去的成就。报告认为，不同州政府互为竞争，政策必须为选民提供价值、财产保护、自由和效率，而加州正在为过去失败的政策付出代价。中天中望智利报道。